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0月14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您看到的是华尔街网报当日节目第一期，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选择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中央社的有关消息。习近平今天在深圳经济特区成立40周年大会上表示，中央决定以特区建立40周年为契机，支持深圳实施综合改革试点，赋予深圳更多的改革自主权，并推出多项改革举措和授权。在讲话中，习近平回顾深圳特区历史，不点名地指自己的父亲，时任中共广东省委第一书记习仲勋对深圳特区的贡献。他说，广东省委负责人向中央领导同志提出办出口加工区推进改革开放的建议，但是这里他没有直接说这个人就是习仲勋，只说是省委负责人。根据中国中央电视台的直播画面，习近平在大会上讲话大概52分钟，但是在倒数7分多钟的时候，习近平突然接连咳嗽，而且持续的时间颇久，引起台下不少与会者注意。央视为此连忙切入其他画面，但是在剩下的时间里，习近平咳嗽并未缓解，而且频频喝水。习近平上午在深圳出席这场大会，这是他这一次前往广东视察行程的重头戏，被外界赋予了不少解读以及联想。但是在这一场长篇讲话中，习近平除了宣布赋予深圳更多改革自主权，以延伸深圳的改革精神外，特地强调融合港澳，推动粤港澳3地经济运行衔接。他表示，当前中国改革到了新的历史关头，推进改革的复杂程度、敏感程度、艰巨程度不亚于40年前，必须要以更大的政治智慧和勇气，同时也要坚持摸着石头过河和加强顶层设计相结合，深化重要领域和关键环节的改革，更加注重改革的系统性、整体性、协同性，还有综合效能。习近平说，中央决定以特区建成40周年为契机，支持深圳实施综合改革试点，以清单批量授权方式，赋予深圳在重要领域和关键环节上改革更多自主权，一揽子推出27条改革举措，还有40条首批授权事项。深圳特区一定要扛起责任，努力在重要领域推出重大改革，形成一批可复制、可推广的重大制度创新成果。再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政治有关的消息。根据来自《纽约邮报》的报道，副总统拜登的儿子亨特将他介绍给了一家乌克兰能源公司的高级官员，该公司因解雇一位正在调查该公司的检察官而成为争议焦点。该邮件援引了一封据说是来自亨特·拜登的电子邮件。根据《纽约邮报》的报道，在2015年4月的一封电子邮件中，这一家叫做布里斯马公司的董事会顾问波扎尔斯基感谢亨特·拜登邀请他去华盛顿，并给了一个与你父亲见面的机会。大概1年后，时任副总统的儿子加入该公司。根据报道，2014年5月的一封邮件还显示，波扎尔斯基向亨特·拜登征求意见，了解你可以利用你的影响力来争取利益的方式。纽约邮报声称，这一封通讯与过去拜登的一个说法相矛盾，就是他从来没有和他的儿子谈及他的商业交易。但是这一封信并没有详细说明会面的范围，也没有说拜登是否和儿子谈过此事，也没有说拜登是否真的见到了布里斯马的顾问波扎尔斯基。彭博新闻社还没有独立核实这些邮件的真实性，而拜登的竞选团队也没有立即回应置评请求。美国总统川普指控拜登在乌克兰的行动是为了让他的儿子亨特受益，他在乌克兰推动解雇该国的检察长，但是这样的说法已经被媒体广泛驳斥。在推动解雇这一位叫做肖金的检察长的过程中，拜登是与美国官方外交政策还有其他盟国一致行动的，他们一般认为肖金是腐败的。有一位前乌克兰官员在2019年5月告诉彭博新闻社，虽然肖金一直在调查亨特·拜登所在的乌克兰能源公司布里斯马，但是副总统在2016年初推动肖金下台时，这项调查已经处于休眠状态。2014年到2015年，乌克兰检察官已经搁置了这件事情。这一位叫做维塔利·斯卡特的人在接受采访时这样表示，他说，美国没有施压结束对于布里斯马的调查。
2位参议院共和党委员会主席在上个月试图重新启动围绕亨特·拜登在乌克兰交易的指控，他们的报告几乎没有新的突破，发现他在董事会的角色使得国务院官员处于尴尬的境地。他们的调查结果没有披露对政策的影响，也没有证明错误行为。根据《纽约邮报》的报道，恢复的数据是来自2019年4月特拉华州附近一家维修店的废弃笔记本电脑和硬盘。报道表示，店主说他提醒了 FBI， 而特拉华州联邦法院给邮报的传票照片显示，这一家电脑还有硬盘都是在12月被联邦特工没收的。根据报道，川普总统的前顾问班农在9月底披露了硬盘的存在，而川普总统的私人律师朱利安尼在周日向《纽约邮报》提供了硬盘的副本。邮件的出现带有2016年川普竞选活动推动的围绕当时民主党参选人希拉里·克林顿邮件争议的回音。现在有关于拜登儿子的报道还没有其他媒体做出更多证实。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中国影响力有关的消息，法国的一家博物馆以中国政府干涉为由，推迟了有关于蒙古皇帝成吉思汗的展览，并指责中国政府试图改写历史。位于法国西部城市南特的布列塔尼城堡历史博物馆表示，他将把有关这一位13世纪令人生畏的领袖的展览推迟至少3年。该博物馆馆长表示，我们做出了停止展出的决定，以我们所捍卫的人民、科学还有道德价值的名义。他说，中国当局要求从展览中删除某些词语，包括成吉思汗帝国和蒙古。随后，中国方面还要求对展览手册还有相关的地图和展出图拥有修改权。争吵之际，正值中国政府加强对蒙古族的歧视，现在有许多人居住在北方的内蒙古省。该展览是与中国呼和浩特的内蒙古博物馆合作策划的，但是法国的南特博物馆表示，中国文物局向博物馆方面施压，要求修改原计划，主要是包括有偏见的改写蒙古文化，以支持新的民族叙事的内容，导致双方出现了紧张关系。博物馆将这样的说法是变成了审查制度，并说这凸显了中国政府对蒙古少数民族的立场显得越来越强硬。现在中国驻巴黎的领事馆还没有立即要求回复请求。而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香港有关的消息。香港现在又出现了初步确诊病例，包括香港管弦乐团的一位乐师，他在11月出现了发烧症状，此前曾经参与音乐会演出，而当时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也到场欣赏。初步确诊的这一位患者是35岁的管乐团乐师，在10月9日和10日曾经参与乐团在文化中心音乐厅的演出，在11日开始发烧，到医院接受治疗后初步确诊。当时同台演出的有90多位乐师，均已被卫生部门列为密切接触者，正在安排检疫，而林郑月娥当时也在场欣赏表演，并未接触乐师。此外，当时的文化中心进行了防疫措施，但是中心的音乐厅仍然暂停开放14天。而这样的消息也引起了很多关注，因为林郑月娥现在正在广东与习近平进行会面，而如果林郑月娥被列为危险人群，与习近平会面时，想必要采取更多的防御措施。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主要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